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我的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夏天天气炎热，很多人都喜欢喝冰镇饮料、冰冻西瓜，经常待在空调房里面，忽冷忽热的，很容易造成感冒，而感冒就容易有咳嗽，特别是到晚上，咳嗽就会更加明显，一躺下床就开始咳个不停，甚至咳到呕吐，导致一整晚都是无法入睡的，非常折磨人。对于孩子和老人咳嗽，对于生活和习惯影响是非常大的，尤其是夜间咳嗽，咳起来一家人都没有办法好好的休息。咳起来的时候，恨不得有什么灵丹妙药可以立即止咳的。从体质上来讲，咳嗽它并不是一种疾病，而是一种症状，一种身体为了排除病邪的保护性反应，并不是一件坏事。那这个时候如果盲目的吃止咳药的话，那就非常容易损害脾胃，病情更加容易反复，所以这也导致了很多人久咳不愈的问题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道特别有效的止咳汤，也被称为咳嗽的克星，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个新鲜的夏橙。橙子它是一种非常健康的水果，可以滋补身体，促进健康。橙子中的维生素 C 非常的丰富，维生素 P 以及有机酸能够保护细胞，增强白细胞活性，抵抗自由基，对人体新陈代谢有明显的调理作用。我们用橙子来煮水喝，功效非常多。它可以化痰止咳、开胃助消化，还能够达到提神醒脑的作用。因为橙子皮中有挥发油和纳可丁成分，在高温条件下能够将这种成分释放出来，达到止咳和化痰的效果。另外，煮熟的橙子水中有天然的果胶，在食用这种天然果胶后，有利于胃酸分泌，还能够释放出天然芳香成分，能增加食欲。如果出现食欲不大和消化不良的情况，可以适当的吃一些橙子水，用橙子煮水喝，还可以润肠通便，起到排毒的作用，还可以预防高血脂等功效。橙子水富含果酸和果胶，可以促进肠道蠕动以及清理肠道内的食物残渣和毒素，能起到润肠排毒的作用，能减少老年便秘和肥胖症状的发生。此外，橙子煮水还可以缓解口干、喉咙干燥和口腔炎症等等。橙子我们用清水把它彻底的清洗干净，然后切成薄片。切好之后，把里面的籽给它去除干净，因为这个橙子里面的籽它会发苦，如果不去除煮出来的水，就会影响口感啦。接下来再准备一个罗汉果，罗汉果也被誉为神仙果。罗汉果的果实营养价值非常高，泡水喝具有润肺、止咳、补充能量的功效。罗汉果味甘、性凉、归肺、脾经，主要的功效就有清肺利阴、化痰止咳、润肠通便，可用于辅助治疗痰火咳嗽、咽喉肿痛、伤暑口渴、肠燥便秘，一般可以用来治疗肺热咳嗽、百日咳、咽喉肿痛，或者是湿阴、肠道燥热、大便闭结，都可以用它来煮水或者是泡水。对于咽喉痛、湿阴，效果都是非常的不错。另外，老年朋友经常用罗汉果泡茶喝，还可以治疗高血压、高血脂、肥胖等病症，有润肠通便的作用，可以排出肠道内的垃圾，包括一些对人体有害的毒素，同时含有一些有效成分，在很大程度上降低血糖，可作为糖尿病和肥胖症的辅助治疗饮品。罗汉果我们一次只需要半个就行了，把它剪开，然后用清水清洗干净，捞出备用。
接着再准备一块老生姜，先把它清洗干净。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可见生姜在夏天是特别受欢迎的，特别是经常吃冰冷食物和吹空调的朋友，可以适当的喝一些生姜茶，能够起到去除我们体内的湿气，可以促进人体排汗祛湿。对于暑热表现如头晕、心悸、胸闷、恶心、呕吐、周身无力的情况，都可以喝上一些生姜茶来调理。生姜它是性温的食材，具有解表散寒、温中止呕、化痰止咳的作用。用生姜煮水，一般可以辅助风寒感冒。煮好的生姜茶趁热喝下，可以使风寒之邪从表而散，防止其入体。生姜还可以辅助胃寒，因为生姜性温，也能够辅助恶心、呕吐的现象，可以降逆止呕。另外，生姜水还可以化寒痰、止咳嗽，因为生姜温的，入肺、脾、胃经，可以化寒痰、止咳嗽。清洗干净的生姜，我们把它切成细丝。接着，我们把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中，再加入大约1500毫升的清水，先开大火煮开，再转小火煮上15分钟的时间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准备5个的枸杞。我们在出现咳嗽现象时，可以适当的喝上一些枸杞水。枸杞泡水营养比较丰富，尤其是枸杞多糖的含量很丰富，它是一种水溶性的多糖物质，可以明显的增强人体的免疫力，对于促进咳嗽的康复有很大的好处。而且枸杞当中含有胡萝卜素以及维生素 A， 都是比较丰富的，对于提高免疫力效果是特别好的。枸杞用清水给它淘洗干净，然后控水捞出，放一旁备用。这个时候，我们的橙子罗汉果茶也煮得差不多啦。打开盖子，把枸杞加进来，继续煮上3分钟左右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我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个赞或评论，您的支持与鼓励都是我前进最大的动力。用勺子搅拌搅拌，然后就可以关火装碗啦。这道茶里面加入了罗汉果，喝起来是比较甜的，所以我们是不需要加糖的。而橙子是酸酸甜甜的，味道特别的好喝。我们只需要喝里面的茶水就可以啦。这道茶它有很好的清肺、化痰、润肺止咳的作用。它不但能够清除肺热，还能够消除肺部与气管中的炎症，而且它还含有大量的天然粘液物质，能够生津润肺，对人类的肺燥以及咳嗽、咳痰、咳喘、痰黄等不良症状都有非常好的调理作用。喜欢的朋友一定要收藏起来试试哟。好啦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